再次凸显这个 Ingra 的这个多功能跟好用。来，对，麻烦麦克风我拿好了，好，谢谢。请这个媒体啊，也可以要求他再来各个不同的角度，对，稍微这个让大家也看清楚这个内容。好的，那么待会儿呢，我们会进行一个零压力的对谈。今天呢，这个现场就是一个零压力的这个 ski run。好，谢谢，来。不用担心，对我安慰什么？就是叫你不用太担心这样。其实我担心是今天的记者会了。老实说，因为我们俩一起这都在一起嘛，那我就是有赶快问经纪人说会不会耽误，然后到底防疫政策是怎么样，我们都完全配合。嗯。所以是先在家里做了快筛？对，先快筛，然后我们再去医院，因为知道大家一定会很担心，所以我觉得该做的我们就尽力去做。对啊，因为第一时间知道你们也会比较放心吧，要不然我今天 PCR 什么时候出来，我相信大家都会担心吧。对啊，那这是第一次做 PCR。 对，有感觉到就是对，就是跟自己做的不大一样，倒没有痛，其实我觉得他们也很细心啊，只是说那个深度感受有点不大一样。对，蛮里面嗯标类的还好，还好，真的还好。他只是问我要选择哪一边，有没有自己看哪一边会怕，对，他怕过敏啊，或者有一些鼻子不适的朋友，所以他会特别问。你20年前有拍过？有啊，沙威。沙威。你们可以查到影片。没有，就是一样上半身，其实差不多，只是因为他的那个内衣的形式不大一样。你会抗拒这种吗？因为你真的蛮少露的。我对，可能到我也没什么机会，可能演的角色都比较不需要，这样子的跟尺度有关的。但是因为现在可能大家的穿着啊都有做一些改变，并不是像以前内衣就是内衣，现在反而机能型，有时候你可以有一些外穿的一些功能，所以反而现在好像变得比以前更开放，不会那么紧张。我反而20年前拍另外一个的时候比较紧张，就觉得好害羞好害羞，现在反而就比较自在了。嗯，我跟陶子姐聊到 Angel 现在也蛮丰满，对，她已经是一个少女了，其实她其实跟我差不多。对 C 嗯，她有点害羞耶，怎么可以这样，等一下她会骂我。我觉得是跟胖瘦有点关系，你知道女生胖就会比较丰满一点，但瘦下去的时候其实她也会跟着，所以真正的尺寸其实就一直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变动。大 B 小 C 这种吗？大小我就不知道，就差不多在 BC 之间吧。BC 对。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教她要穿内衣？我很小，因为我有跟她讲副乳对女生来讲的影响有多大，因为我喜欢穿背心，所以就会有跟她说，真的在发育的时候要穿对，可能内衣会比较适合。但现在小孩有很多他们自己的想法跟选择。有什么影响啊？穿衣服不好看啊。穿衣服你旁边会有多一块肉什么的，不大好看。也没有到太小，其实也是这两年。对。你说小女生对内衣有很多自己的意见是哪方面的？没有啊，比如说颜色啊，或者是那种，就我们的想法跟她可能不一样。像我现在选择舒适性，但她可能需要多一点的机能性，可能对她来讲，可能在调整型啊，或者是一些她的年纪适合穿的。但是我的可能我自己很自在。想要穿什么都可以。钢圈的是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跟你说，复古波妞是吧？一样头上。真的，这是真的，而且是也就近期发生这样子。因为对我大女儿也是属于个性跟我很像，大咧咧这样，然后就会把内衣这样咚就放在一个角落，然后我就看到她就戴像 Mickey Mouse 一样两个，
戴在头上。他们怎么会有这种想法？然后就立刻跟姐姐把它捕捉下来，但那个照片实在不能放，所以只能就是自己看的好玩。他觉得很好笑啊。两个都一起是不是。波妞啦，波妞比较那个，布布很冷静的。波妞比较疯狂。哎、昨天修说那个，你看了那个男男床戏，觉得婚姻不保。哦。拜托，王伯杰还私讯 IG 我，因为他那天不是做酸菜白肉锅吗？他说：“哇，我女朋友的手艺真好。哦”我说：“走开。”没有，我们因为大家都很熟又很好，所以都会开玩笑了。但是我也蛮，就是觉得他很棒，就是有突破一些他的表演方式。对，我说下次可以换我了。换你？就有不同的尝试啊。对啊。算你女演员还是怎么样？我没有演过床戏，你们没发现吗？男女的演员。嗯，我没有什么床戏的，不是就没有人找我啊？就是我没有这样子的角色出现，大部分都是比较古装更不会有嘛，然后时装好像也都没有。你是觉得可以挑战了，是不是？没有不行啊，我觉得就是演戏就像修一样，他接到这样的角色。该出现就出现，那我只是开玩笑了。就如果有适合的，或者是真的要讲这样子的故事，可能还是会去面对吧。对。可是你床戏尺度最大能到什么程度？不是。我觉得三点我无法。嗯。对，这个没有办法。嗯。其他可能看导演吧，会跟导演沟通吧。如果真的很需要，对，还是穿着。内衣也 OK， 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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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，拜，谢谢，辛苦了。